刚才2个气象团队，包括中央气象局的台中分站，也包括了逢甲大学，都提示我们说，今天还是要加强戒备，因为今天一整天都还有可能会这个强降雨或者是好大雨，所以我们要提醒市民家人，不要以为我们已经脱离了这个暴风圈就掉以轻心，今天一整天还要加强戒备。另外就是有关于这个灾情方面，因为下了一晚上的雨，那我们台中市上万条的道路，大概有差不多10几条左右的路段，那它有这个积淹水的情形。不过现在呢，它的这个雨水都已经迅速的一个消退了。不过在这个灾后，我们还是会去了解一下，那这几个地方它的积淹水有没有需要在家里改善的地方。虽然强降雨这么大，家里积淹水的话是2户那都有进行相关的处置。